他坐久了啊，都没在换新船的、啊。他有造新船呢、欸，然后有造四艘船，第四艘那个11月才交船而已。应该那个吧，那个万海，他另外一个是阳明，阳明有新船啊。有。然后后面那艘阳明，后面那艘阳明都空柜，是因为新船吗？对，那艘是第六艘新船，叫做玉明，荣誉的玉。